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秋潮，台语安尼写秋潮。秋潮用伫个无共的所在，有无共的意思。像讲，你拄则毋是真秋潮，讲话真红声，哪会警察一个来点变臭酸啦？伫个遮，秋潮是嚣张小白的意思。伊迄个人认为家己介敖，拢无甲别人囥在眼内。都是伤过秋潮咯，所以有袂少人嘛看伊真袂顺眼。而且的秋潮是高傲、骄傲的意思。秋潮嘛会当用伫个好的方面哦，像推测到台语的工作者，进前就画出一个口号：我讲台语，我秋潮，也就是我讲台语，我感觉真公平、真适拍。阿公讲，伊拢爱载一寡现金伫个身躯。讲落地啊，若无钱，规个人拢感觉袂秋潮，就是感觉袂跳脱，不活跃，没有活力。秋潮冇神采飞扬的意涵，毋则会五日节的时阵，阿公阿嬷拢会按照着古早的川桥来食，讲食桥才会秋潮。秋潮嘛会当形容植物繁荣茂盛，像讲这个盆栽大连连。一甲压水落，规个拢秋潮起来。今仔日的台语字“秋潮”实在真趣味。